按下它自动退房，帮我产生啊。另外，当然我刚刚的程式是只有写到那个 for 追啊，追的话是栏第几栏呢？从第二栏，我刚刚是第六啊。当然你也可以把它写到 for 追等于第二到第十五，那就全部了。OK 好，那全部的话就一个一个帮我把那个全部的这个工作表全部都产生的。但是产生好，我们来看一下啊，我也可以按个按钮按下它。哎，这样子的话呢，就全部自动就帮我把枢纽分析表全部都做好了。但是问题啊，我是觉得还可以让它更好。哪个地方呢？就是因为它做完之后就跑到最后面，所以理论上最好是切回来，切到哪里呢？切到第一个，所以最好是按下去。哦，那有的时候啦，其实如果你要让那个程式更贴心一点的话，哈，可能就是再不如就是啊，你就是最好跑完之后。可以切回去的话，那其实你就加一行叫什么序词，你就切的话呢，好像这有点像录制句集会产生的序词第几个刮胡第一个啊，序词一指的是那个第一个工作表，那如果我要切过去的话啊，你可以写什么点什么呢，点 select 啊，你们在录制句集常常会看到这个单字 select， 意思就是说帮我把它怎么样切回到第一个工作表，那一就跑完之后，哎，自动就切回去，这样感觉会更贴心哈、哦。不过另外第二个问题是哈、哦，哎，跑完之后哈、哦，会有个麻烦的地方，光要把它删除，太多个了。所以接下来哈、哦，后面我们会讲一下，如果哈、哦，这个产生这么多工作表，如果我要手动删除，其实也颇麻烦的。那假如说呢，我希望怎么样？可不可以一次这样全部帮我把它删光光，留下一个就好了？好、哦，哎，所以后面的话，我顺便补充，在第44页哈、哦，其实就是什么删除工作表。好、哦、，OK。所以啊，如果你要删除工作表的话，当然你也可以用录制句集的，不过那个录制句集下来的东西啊、哦，可能会很多地方不合用，所以我干脆哦，44页部分的话。干脆就是自己哦，来产生这个啦。不过产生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就是怎么样去产生这一个删除工作表啊、哦。当然你也可以用录制的，像刚刚那个，其实录制的话，我们还是需要怎么样把那个第二个选取，然后再按下 Shift 键去选最后一个啊。不过录制的我记得好像这边是不太。好，容易出错了，所以我建议哈，因为删除工作表并不困难，你倒不如就是干脆自己来把这个给写一下算了哈。所以这边的话呢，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快速删除啊。第一个，一样切到那个 Visual Basic。第二的话哈，我们直接在那个这个句集哈里面哈上方有个插入。如果我今天要产生一个删除工作表的话，那请各位就按下那个上方的插入，有个插入程序，啊，那其实程序哈、啊、就是我们的 sub 了，插入程序。那 sub 名称的话呢，也许我给它叫做工作表，删除工作表，插入程序哈、啊，删除工作表。确定一下，那再来的话你就告诉他说你要删除的是哪一个工作表到哪一个工作表，那因为我们将来删除工作表会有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今天删除的工作表是第二个，如果你把它删掉的话，那后面就少一个，它会往前移动，那也就是你本来要删它第二个，可是因为第二个删掉之后的话，第三个会跑到前面去，哎，所以问题怎么样？如果你本来要删第二个删掉，你接下来删第三个，结果第三个跑到第二个，哇，那你变成什么？你要再减一或者再加一，其实很麻烦。所以干脆这样，我的习惯是从后面删回来，从后面删回来，意思说哦，哎，我今天如果删掉最后一个，删掉它之后的话，它不会影响前面的。OK， 所以哈、哦，那个写法就是这样啊，就是你就是写什么最后一个，所以 for 一样哦，刚刚的回圈是 for i
等于什么呢？哎，最后一个我刚刚讲过，最后那个就是续词点 com， 就是它总共有几个的意思啊？哎，那我它回来可能，哎，比如说总表一个，然后加14个栏位就15个，所以它回来就15个。到第几个呢？我就3333，哎，最后那个不能一了哈，一的话是总原来那个，我就3到2，好。那记得啊，如果反过来的话就 step， 跟他讲说哦，我要 step， 就是越来越少的话，你就减一就可以了。意思是说哈，从多到少，好，你这边要加 step 负一。但是如果未来你是由少到多的话，那 step 负一就不用哈 ，enter 两下，再打一个 next 指的是下一个。那做什么呢？哎，帮我把那个第几个工作表，所以去次。刮胡里面加一个 i， 这个 i 指的就是哪一个工作表，做什么呢？删除的话就 delete， 所以你就打一个 delete 就可以了。啊 ，delete 如果不会拼的话，其实你可以看一下你们的那个键盘上一定会有 delete 键。啊，不过就怕说有些 notebook 上面是打简写的哈。OK， 那 shift， 另外哈，你打字的时候建议是打小写。那打小写如果说移开之后没有变大写，你可能要注意一下，像这个有没有？哎 ，shift 加哎，如果它没有变大写，那表示什么呢？字拼错了。像这个，我的习惯是打字我都打小写，当我移开的时候哎，奇怪，为什么还是小写？哦，字拼错。所以其实有的时候了啊，就是说字，像这种简单的这个程式哈，尽量还是要就是注意一下啊。像这个地方的话，我习惯是打小写哈。那再来的话呢，哈，最后删除的时候会有个问题，就是按右键删除哈，它会跳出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呢叫做 alert， 这个 alert 的话呢就随时会问你是否删除，所以如果你跑一个回圈，然后执行的话，它会一直问你说是否删除啊，下一个是否删除，又跳一个是否删除，那如果你要删除14个，你就要跳14个，这个叫 alert。那这个 alert 哈，如果你没有把它关掉的话，它就会一直不断跳出来。所以哈，我们如果要把它关掉的话，其实就是什么？你直接哈，在这个刚刚这个程式的外面跟他讲说啊，帮我关掉那个东西。那个东西因为是那个 Excel 管的，那 Excel 就是 application 点里面有一个叫做显示不显示叫 displays， 那个讯息方块叫 alert 词哈，所以你可以找到 displays alert， 然后呢等于什么呢？等于之后它会出现开关啊、哦，把它 force 掉。意思说哈，哎，先帮我关一下，等到这个回圈跑完之后哈，再帮我怎么样打开哦。那记得要打开了，不然的话，以后该跳出 alert 的地方，它就不跳了。哦，等于啊，这个把它打开哦。所以这个只是做一个开啊，先关再开的动作。那我们就完成那个删除，哎，所以哈、哦，把最后一个删除到剩下到二，一直剩下一个，好、哦，那我们试一下删除工作表，哦，这样的话把它按删除，哎，这样的话就留第一个，哦，所以最后的话也可以怎么样，有一个按钮枢纽自动化，然后底下的话就是哎删除工作表，所以我这边的话可以再多一个按钮，叫删除工作表。把它执行，哎，把先这个，哎，跑到最后移到前面去 ，OK， 哎，这样蛮顺的哈、哦，然后再删除工作表 ，OK， 哦，哎，再产生新资料，再来自动跑完之后跳回去 ，OK， 哦，然后一样可以删除，所以每一次的话呢，如果你要快速产生呢，那它就是自动可以帮你很顺畅的产生你要的东西。那后面当然延伸性很大了、哦、包含就是我刚刚讲的，你可以分割里面每一个的报表结果寄给不同的人，那这些延伸性东西啦，其实后面、哦、其实当然都可以写得出来，那至于怎么写、哦、如果你们因为这后面又更困难，如果有兴趣的同学，你可以到我的那个部落格里面或我的 YouTube 频道，之前我在其他地方上课有讲到这一段，如果有兴趣的话，这部分其实
后面部分呢，程式撰写当然难度当然相对越高，可是呢，它的自动化程度相对的哈、哦，哇，也是非常的便利。因为很多人每天都一定会需要遇到同样的问题，每天再做一遍，每天再做一遍，你倒不如全部都自动处理完哈、哦，哎，感觉就不用花太多时间，但是这个效益非常大哦。如果你将来你的客户端很多，那怎么办？哦，或者你很多，你的老板很多，然后他每天都要跟你要很多东西，哦，哎，你不如就是先以预先先做好，好、哦，那随时他要什么就给什么，哦，所以请各位试一下这个地方，刚刚是43，现在删除工作表的话44页，好、哦，请各位试一下这个删除工作表部分44页，那当然我在44页也有加上那个注解啊。哦，